作為一個內容創作者，同時也是一個遊戲玩家，我非常需要一套系統，既能夠滿足我對生產力的要求，同時也能兼顧打遊戲。而且呢，隨着 AI 時代的來臨， Mac 和 PC 在 AI 領域各有所長，所以我相信也有越來越多的人需要搭配一套 Mac 加 PC 的工作方案。所以今天呢，是一期工作室的分享。首先我們從這個工作室最基礎的部分開始，就是這台升降桌。升降桌對於我這樣一個需要長時間在電腦面前工作的人來說是非常重要的，這樣就能滿足我在不同的姿勢下所需要的桌子高度。這台升降桌呢，我最早是從網上買的成品桌，也就是桌腿加上桌板的組合。但是呢，因为我買的这家品牌呢，它的桌板質量非常的差，我拿到手的時候，桌板上竟然有一個坑，而這個坑呢，又恰巧在我平時會放鼠標墊的位置上，這對我這樣一個遊戲玩家而言簡直不可接受。所以我從網上又單獨訂了一塊桌板，而這樣看起來，其實整體的成本是要比買一個成品桌要更便宜的。所以這裡我也推薦大家，如果有一定的動手能力的話，也可以嘗試單獨去買桌腿，然後在網上訂一塊桌板。這樣呢，不僅材質和配色更加靈活，相比於買成品的升降桌而言，也更有性價比。椅子的部分呢，我選擇了清閒的這個 Pro 的新品，我也做了一期短視頻來聊我對這個椅子的感受。總體來說呢，我對這個椅子還是相對比較滿意的，但是我覺得目前有幾個點是非常值得改進的。首先是這個靠背，坐久了之後還是感覺非常的悶熱，然後是這個扶手和腳托的表面實在是太滑了，很難保持一個穩定的支撐姿勢，希望廠商能夠有更好的解決方案。接下來就是這套系統當中最重要的部分，就是 PC 和 Mac。我現在這套 PC 的配置呢是 i9 14900K 加上4080以及 64G 的內存。現在這套配置對我來說是完全夠用的，在短期呢我也沒有什麼升級的慾望，畢竟我平時玩的遊戲主要就是一些競技類網遊，它對顯卡的要求並沒有那麼高，所以現在這套系統裡真正的生產力其實是來自於這台 M1 Max 的蘋果筆記本。它不僅負責我的剪輯、創作、畫面監看，同時呢也能夠方便的拿到任何地方使用。對，沒錯，任何地方。更早幾年呢，我會用 PC 來主要做剪輯工作，因為需要大量的依賴到顯卡的運算。但隨着蘋果 M 系列芯片的崛起，我覺得現在用蘋果的生態來做視頻剪輯，無論是性能和效率，還是整體的使用習慣上來說，都要好於 Windows 系統。尤其是做完成品之後，可以直接隔空投送到手機上，方便多平台的發布，這一點真的非常方便。所以現在這台 PC 幾乎就是完全淪為了遊戲機，或者偶爾跑一些需要用到 N 卡的 AI 計算。所以現在 Mac 系統在我的使用時間上佔比越來越多了。總體感受呢是 Mac 系統有這樣幾個優勢。首先是它的系統相對比較穩定，其次呢是因為我主要用的是達芬奇，它在 Mac 系統上的優化非常的好。那麼第三點呢，就是 MacBook 的音響和屏幕素質都非常的可靠，尤其是屏幕素質這一點，因為我現在外接的這個顯示器呢，它的顏色顯示並沒有那麼的準，所以在剪輯的時候我還是需要依賴這台 MacBook 來做畫面的監看。那麼為了讓這兩套系統能夠共用一台顯示器，我現在使用的主顯示器是華碩 ROG 的 XG27UCG 這台顯示器。那麼這台顯示器對我來說比較重要的一點就是支持 4K 60幀和 1080p 320幀的雙模切換。所以當我處理一些日常的內容，瀏覽網頁、做工作和剪輯的時候，我會使用 4K 的模式；而在打遊戲的時候，我會切換到它的 1080p 高幀的模式。這樣我只需要用 DP 線連接到 PC 上，然後用雷電轉 HDMI 的接口接到我的 MacBook 上，同時呢配置好機內的設置文件，這樣我就可以一鍵在雙系統之間無縫切換。雖然網上也有支持多主機切換的 KVM 切換器，但是我目前看到支持如此高刷新率的 KVM 切換器價格都比較昂貴，所以接下來就是這套 PC 加 Mac 一鍵切換的核心，這個綠聯的 USB 切換器。當然有一個讓我比較困惑的點是，這個切換器上面 Input 的這一面是接到電腦上的， Output 的這面反而是接到鍵鼠上的。我一開始呢就插錯了，導致沒有辦法正常使用，我還以為是我買的壞掉了，所以真的是我理解錯了嗎？同時呢，我把我閒置很久了的 iPad 利用隨行的功能在 Mac 下組了一個3屏，方便我在做剪輯的時候去觀察一些示波器。而鍵盤方面，我現在使用的是 Raka 的 80H， 其實之前呢我使用的是 Wooting 的 60HE， 也就是 60% 配列。但是因為現在的工作和剪輯的內容越來越多， 60% 的配列確實有那麼一些不方便，畢竟剪輯的時候還是需要用到很多的快捷鍵。我選擇了白色的莫比烏斯的鍵盤，白色的框架加上霧面半透明的鍵帽，整體看起來非常有科技感。
那麼整體使用下来，我覺得這塊鍵盤無論是對工作還是對打遊戲來說都是比較順手的，使用的軸體反饋力度也比較合理，即使打字時間很長也不会感覺到疲惫。這裡呢必須要單獨誇一下 Rocka 這個品牌，因為我在剛拿到手的時候發現它接在 Mac 系統上的時候有一個小 bug， 就是沒有辦法切換大小寫鎖定的指示燈，所以我就把這個小 bug 通過郵件的方式跟 Rocka 的官方客服進行了匯報，而 Rocka 在1個小時之內就給了我回復。在進一步的溝通和了解信息之後呢，在第2天就有了新的更新部件，也就是說现在大家看到的這個 4.0.6 的更新部件，其中關於 Mac 部分的 bug 就是我提交的，所以這個效率和用心程度的真是讓我好感倍增。所以這裡呢也是強烈跟大家推薦一下 Rocka 這個品牌。鼠標方面呢，我現在使用的是羅技的 G Pro Superlight X2， 也就是狗屁王5。那麼之前呢我也出過一期視頻來聊我對於這款鼠標的感受，這裡呢就不詳細展開了。而之前呢我也使用過一些办公鼠標，例如說羅技的 MX Master 系列，但是使用過電竞鼠標之后，这些所謂的辦公鼠標的重量對我來說已經沒有辦法接受了。我非常享受這種指哪打哪的手感，同時呢輕量化的鼠標也使你長時間工作的時候不會感覺到疲勞。而鼠標墊方面，我這裡使用的是 Wallhack 的 SP004 這款玻璃鼠標墊。那玻璃鼠標墊帶來的好處呢，就是它相對比較順滑，也不那麼容易磨損，打理起來呢也比較方便。那缺點呢就是對鼠標腳貼的磨損比較嚴重。那麼這裡也推薦所有使用玻璃墊的玩家都去買這種小圓點的鼠標腳貼，我覺得是一個比較通用而且性價比很高的方案。因為現在是 PC 加上 Mac 的工作方式，所以音頻的部分是讓我感到有一些麻煩的。因為我的顯示器是用 DP 線連接在 PC 上，而用雷電線連接在 MacBook 上，這2種連接方式呢都支持音頻搭載，所以我也就無需再去做音頻的切換，這樣我就可以直接把我的耳機接到了顯示器上。以前呢我使用的是游戲耳機，但是隨着使用的品牌越來越多，了解也越來越深入，這裡我大膽的給一個結論，所有的遊戲耳機都是智商稅，它們的音質都非常差，而且性價比非常低，所以這裡我真的不推薦大家去買游戲耳機。所謂的一些針對遊戲優化的功能，例如說定位啊，或者說一些 EQ 調整啊，其實通過後期的軟件就能夠完成。那麼這裡我在 PC 上使用的是 Equalizer APO 這款軟件去搭配 Peace 的 GUI。那麼這套配置呢其實非常簡單好用，我也建議大家去嘗試一下。整套軟件呢都是免費的，可以放心去使用。再加上呢我需要去剪视頻，听一些音效，做一些音頻內容，所以最後呢我還是把我的游戏耳机換成了这個拜雅動力的 DT900 Pro X。 它不僅呢音質足夠好，而且聲場的定位呢非常準確，同時它有一個特點，就是它的阻抗非常小，也就是說我插到電腦上不用去額外搭配一個耳放。同時呢換到有線耳機之後，我最大的感受就是整體的重量變輕了。我之前使用的是金士頓的飓風3無線耳機，那麼因為它裡邊帶着電池，所以它的整體重量非常的重，但時間久了之後就會感到自己的頸椎非常的疲憊。那麼現在的這副耳機呢，對頸椎的壓力就要小很多，但是它也帶來了一個缺點，就是它沒有麥。那麼恰巧呢，我手裡有大疆的2代無線麥，所以我就搞了一個猴版的解決方案，就是直接把它的接收器插到了 PC 的 Mac 接口上，這樣就獲得了一個無線 Mac。這個方案呢，一開始我感覺像是臨時救急，但是使用下來整體的體驗非常好，不僅它的音質有保障，比絕大多數的遊戲耳機自帶的 Mac 都要好。我也不需要在桌面上再去架一個大大的麥克風架，不會讓桌面的線材變得更加複雜。那麼接下來呢，我們來聊一聊工作室當中的拍攝系統、相機和燈光。我現在平時拍攝最主要的設備就是這台索尼的 FX3， 使用它的原因呢也非常簡單，就是它非常的穩定可靠，而且畫質足夠的好。鏡頭方面，我現在搭配的是東正的這套變焦鏡頭組，我非常的喜歡這套鏡頭。跟攝影頭不同的是，電影頭往往能突出它拍攝的內容主體，同時使畫面帶有一定的風味。而這套鏡頭呢，就是主打一個復古風味，在能夠保證畫面解析力的同時，又帶有一定的復古特色。大家可以看到，它拍出來的畫面呢，並沒有攝影頭那麼的銳利，但是呢，畫面整體風格足夠暖。這其實呢，也和我工作室搭配的風格呢也比較一致。我不太喜歡那種冰冷的數碼感。然後是燈光的部分。主光源的部分，我採用的都是愛圖仕的影視燈。那爱图仕的燈對我來說最重要的一點就是它的顯色指數非常好，色溫呢也比較準確，同時呢也支持在手機上一鍵調整，聯動多個光源搭配布光的時候比較方便。那麼再說說環境燈，首先呢就是我旁邊的這個宜家的歐肯桑，這個名字我念的對嗎？
這裡邊呢是3個燈泡，同時呢外面搭配一個布置的燈罩。如果大家有拍摄要求的話，一定要注意在买灯泡的时候选擇显色指数高的燈泡。像我现在买的这几個呢，都是飞利浦的显色指數在90以上的燈泡，這樣相機拍出來顏色會更加的準確，不會有嚴重的色偏。而這個燈呢放到屋子裡邊來提供一個主要的光源。色溫呢我選擇了它的暖黃色燈光，所以現在在晚上工作的時候，我幾乎都不會使用這個屋子裡邊的吸頂燈。同時呢，因為在晚上使用的時候屏幕的亮度非常亮，所以我也在桌子後面搭配了一個 LED 燈帶。那麼這個燈帶呢是接入了米家應用的，所以在手機上可以遠程開關。同樣的，我也選擇了暖黃色的顏色來搭配整體室內的風格。同時呢，我還準備了一個宜家的落地燈。那麼這個燈呢，我會在工作的時候讓它去打亮單獨的一個區域，或者呢在桌面上處理一些小東西的時候使用它就會比較方便。同時呢，拍攝的時候也可以拿它作為一個勾邊光來使用。除了燈光本身呢，我身後的這個百葉窗也比較重要，我選擇了木色的百葉窗。如果後面是一整個窗簾，看起來就會比較單調。而百葉窗可以為你的畫面提供一些層次和紋理，在外面再加上一層紗簾，這樣在有陽光的時候，它就可以提供一個比較好的亮度可控的照明。同時呢，經過紗簾的柔化，可以讓太陽光並沒有那麼硬。但是這幾天呢，外面都是連續的大霧，我已經好幾天沒有見到太陽。同時呢，這裡我也搭配了一個 Zara Home 的便攜的紙質燈。這個燈呢，我真的特別喜歡，不僅呢是因為它比較便攜，同時呢，它放在這兒也可以作為一個很好的裝飾光源。不用的時候呢，就可以像這樣合緊，收納起來也比較方便，而且它真的非常好看。那麼接下來就是工作室的一些布置和陳列。那麼現在的這個房間呢，因為我經常要在這裡面拍攝，所以它會成為我畫面的一部分。而現在網上流行的那種所謂的科技感的布置呢，對我來說又過分的生硬，沒有生氣。上次去日本的 MUJI 店裡邊的時候，給了我一些啟發，所以我選擇了像這樣的木質的置物架搭配不鏽鋼的結構，這樣能夠給我一種自然、舒適又相對乾淨的感覺。那攝影和攝像博主面臨的一大問題就是收納器材、充電線、硬盤、轉接頭、各種線材、各種配件。如果全部都堆到外面，那麼這個空間很快就會變成一個倉庫。所以我在置物架上放了很多這種白色的整理框。這樣的好處呢是不僅可以按照不同的分類將不同的配件分裝起來，空間利用效率會變高，同時呢畫面也可以更整潔。然後呢，我買了2個藤編的托盤來裝一些比較常用的配件和我的一些鏡頭。我覺得這個藤編的托盤呢還是挺適合我的工作室背景的。如果畫面裡都是這些塑料啊、金屬啊，就會使得畫面比較生硬，而藤編的托盤呢會使畫面多一些質感，也會和我的木質桌面以及木色的百葉窗形成呼應。然後呢，為了讓我這個空間更加有生氣，這裡呢我買了這個苔蘚球的羅漢松。其實我自認為呢是一個對植物沒有什麼感知能力的人，但是買了這個苔蘚球之後，因為需要照顧它，所以讓我突然覺得自己對養植物這件事又有了一些信心。因為你需要觀察它的狀態，去調整它的濕度，又不能澆得太過分。前段時間呢，我就因為每天噴水，導致它的上面生了一些霉，好不容易清理乾淨，然後放到通風處之後，它又重新開始生機勃勃了起來，上面開始冒出了一些小嫩芽，這真的讓我非常非常的高興。希望我能夠把這個苔蘚球養得好一些，讓它能夠經常出現在我的畫面裡。然後呢，為了搭配這個苔蘚球，我選擇了這個苔蘚風格的香薰擴散器。香薰呢，其實是我對象給我選的，它是這種森林苔原呀、雨後植物的感覺，和這個苔蘚球搭配起來就非常的合適。那麼我自己在這個房間工作的時候，當聞到這個氣息的時候，真的會放鬆下來，更加容易去進入到工作狀態。我也推薦大家在自己的空間裡邊去放置一些能夠讓自己安定下來的氣味，畢竟自己要每天待在這個環境裡邊，它的光線、材質、氣味、聲音都應該調整到最讓自己舒服的狀態。如果你也想給自己搭一套工作室，希望我的視頻能夠給你一些参考。如果這期視頻能夠幫到你，希望你能夠給我一個一鍵3連，這對我真的有很大的幫助。如果你還有具體的問題呢，也可以在評論區和我交流。當然，現在這套工作室方案也不是最終方案，如果有升級，我會再跟大家匯報。那麼今天的視頻就先到這裡，我們下次再見啦，拜拜。